前面这个人好奇怪哦，他在做什么啊？先生，你自己一个人吗？你在这里做什么啊？我来参加永安的这个童趣营的活动，无论是大朋友小朋友都可以来这边享受钓鱼的乐趣哦。你不是说有很多人可以一起来参加吗？怎么只有你自己一个？那边的，你们钓到几只鱼了？3只啊，他们钓到3只了。你不是说这边鱼很好钓吗？怎么钓了这么久都还没看到你上钩啊？哦，我看看哈，原来是我忘记放鱼饵了。Later， 他怎么还在啊？大家都走了，看起来钓了很多鱼，他是不是都还没钓到？我这边看他6个小时，好像真的都没有上钩